104.5，太长了吧？真的长吗？它是私材，难怪难怪前公司会解约。哎呀，你不要提到我小情书。叫我们这样组，对，他叫我们要这样子，然后手要反着。他这样给我规定。问一下为什么你整个奶罩已经？你看你看。天津女孩最讨厌谁？曾经有吵过架的，最近结婚了。哇！为什么你肋骨会断掉？是不是坐太激烈？他在对面那边给我会会会，然后那边给我掀起来，他说：“小姐，你要不要穿个内衣？”看维基百科哈，他的英文名字是 Aviva， 出生呢是1996年10月28号，语言呢中文跟客家话。哈嘎尼，哈嘎西威哦，教育程度，戏曲哦，哎、欸，戏曲的。他身材比是9:1。没有9:1，就头对不对？他头忙，接下来就脚对不对？头很小这样子。我跟你讲，因为他现在正在我旁边，然后我在网上看，哇，我视线只有腿耶。好，那我们来直接欢迎这位美女，到底是谁呢？欢迎菲菲。Hello， 我是菲菲。来问一下，为什么你会来这个节目呢？因为你邀请我啊。我是看我的面子啦。对，没错。等一下，我要先知道一件事情，因为观众很想知道你的腿长到底有多长。我的腿长吗？我可以量一下吗？现在吗？可以吗？你这里有尺？我有尺哎、欸！我以为你无尺。来起来，很突然呢、欸。怎么量啊？就是拉起。哦，它可以那个。你可以帮我拉吗？好，那你不能放手，肚脐在这边。这样几公分？然后你要。你要自己看。你怎么？然后你看一下。这样多长？这样多少啊？我从来没有量过哎。145吗？哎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真的很少在量。第一次量人家的腿。对。104.5，太长了吧？Oh my god， 它是私材啊！喂，难怪难怪前公司会解约。哎呀，你不要提到我小情书。今天问题都问得非常辛辣。来，菲菲帮我一下量林淡的腿长。好，来看我们来量林淡的腿长。谢谢。我每次要垫鞋垫。来喽，肚脐这里。再高一点，对，差不多这里。等一下，哎，拜托我。我应该是财运很好吧？哦，好来那个，怎样？94公分，好辣！哎、欸，你跟他硬生生差10公分哎、欸，10公分，两人站起来看一下，哎、欸，其实你跟他身高差不多哎、欸，差大概快5公分，所以你差了5公分，大概就是腿长。你是公式？公式是什么？大吉。那很棒啊！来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呢，所有的问题都很辛辣，很劲爆。但是你可以随便讲，因为如果真的不能播的话，会逼掉。因为上一集乙轩全部逼掉。好的，刚刚呢，菲菲说她失财嘛，那我们来问一下，是你说，是你说的，不是失身的好吗？也是。问一下，你之前跟那个前公司，因为新闻闹蛮大的，对，可以大概说明一下是发生什么事。前公司哦，大概是去年的生日，去年10月28号当天，知道我那天要陪他们，总共52万，52万要赚多久啊？对，重点是我其实，在那间公司就是2年，然后赚不到30万，然后我要陪他们52万，但是新闻上面写48万是为什么？是因为48万是要赔的钱，那但是他好像是有从我想解约那一天开始，然后他加利息，再加，总共52万。他还加利息，真的太不人道了吧？对，是还加利息。他的公司现在还存在吗？好像也没什么在，已经经营了。太衰了。对，因为其实那时候要解约的时候，就是因为其实公司已经没什么在运作了。然后我因为也不想要浪费时间，就是青春很短暂。你就直接给他、哦？没有，我是跟他讨论说，那可不可以让我离开？我有去问他们，然后他们好像也没有想要理我，所以我才就是想要单方面终止合约。生日当天知道这件事情，我超级难过，然后我马上就是提领了我在乐天赚的所有钱，然后我就是那时候就给掉，因为我那时候才刚加入第一年，所以我那时候缴这个钱真的超心痛。对，其实年纪没有很大，可以立刻在生日当天领52万，你就知道他多会赚钱，直播多厉害。你是不是他直播第一名？直播第一名在100万，你看我现在就这样咻咻咻哎。在拉队以前拍广告还有做什么事情吗？拍广告、试镜还有直播，然后他很厉害。怎么说？因为我在查他网络上资料的时候，他跟很多大咖合作过。我知道。跟像马哥马念先嘛，马哥，你看上过小巨蛋的911，911还合作2次。对，还有洋葱，对，跟洋葱。更厉害的蔡依林，网路人称她电眼女孩，她眼回眸女神。
回眸，回眸旅程是因为那时候帮那个基隆他们拍那个形象大使的广告，然后他们就有上新闻。不然你可以对镜头，我们现在一个润印一下，来准备 three two， let's go， 请菲菲回眸一下。造型哦哟，前几天模仿那个欧阳巅峰，太好笑了。他需要那种就是别人把他开关开起来，他才会嗨。按的话就嗨起来了。对，怎么样？我第一次看他踢笑，是我们有一次在那个旅馆，我们去住住华饭店，然后我们说我们来玩那个游戏 Temple。对。请你跟我这样做，他完全不会，然后超强。都叫什么奶浆还是什么？对对，奶浆、奶泡还是什么的。可以示范一下。我们上次是玩什么？难呢。你怎么会吃我？感觉好像我在现场。五六七八，动动。游戏 Temple 由我开始。机车，你骑的。球棒，我打的。钥匙，他买的。胖胖胖胖。他开始玩动词 tempo 的时候，脸会变很纠结。对，他就是这样子，超可爱的。然后那个时候，我们就在房间里，我从头笑到尾，因为这样子。有奶浆。奶浆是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他会乱讲，然后发明一些奇怪的词。我就觉得哇，原来菲菲有这个一面，因为我平常看到他，我都觉得他就是气质的。没有，就是不太熟，不太熟，不敢讲话。对，他是慢熟型，所以只要他的开关一开，哦，嗨爆，好不好？只有那个私底下人才看得到，只有好朋友才看得到。来，因为他对那个帅哥的要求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样。那我问你，乐天球人觉得哪个最帅？你为什么要这个脸？对，这个我蛮好奇。对啊，因为我不知道形容。你会讲一个，就是我喜欢爱笑男生。公众人物，然后大家听过，然后你看到你觉得 OK， 这样好了，蔡哥广义上面来讲不是帅，可是他就是笑起来，他就是很爱笑。你知道蔡哥谁吗 ？YouTube， 他不太知道 YouTube。我给你看，我不是 YouTube 挂的。他我真的没有觉得谁帅。因为我猜可能灯辉哥是他的型。他喜欢好笑的。灯辉哥不好笑吗？我喜欢爱笑的，不是好笑的。Hello， 我喜欢爱笑，不是长得好笑的。没有他长得好笑哦。刘以豪是帅哥啊，还可以吧。来，蔡哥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这样他是一个可以择偶的对象吗？他要求算高哎。对啊。不是，应该说也没有什么高不高，就是我没有。他就看感觉。对，就是你要我讲出他外表，我讲不出来，因为我是看感觉。我可以方便问。可以啊，你问啊。我帮大家问一下，就是你谈过几段恋爱可以讲吗？三段，这样一个四年。哦哟。然后再就是一年。因为谈恋爱一定都是曾经他们做了什么事情感动到你嘛，或是一个 spotlight 的瞬间嘛，那那个瞬间是什么？逗你笑，逗你逗你断啊！但是我看了一下他星盘，我觉得金钱公司对他是不对。金钱公司，你说你看他眼睛发亮了。就是举个例子来讲，他约你，然后他带你去吃一个，就是你平常不太会吃，但是很贵的餐厅或很难订。哦，其实这是有。然后或者是说，就是送一个你很喜欢的东西。但是就是这个东西对你是买单。所以就是，如果说这个人送你，然后你真的接收的话，其实好像是有机会。我想说，哎，好，你说，这算是一个爆料，可以，哎，爽啊！因为我上一任就是跟我交往大概一个月，他就拿出求婚戒指给我过了，讲准不准？很准哎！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月亮在摩羯。摩羯是怎样？摩羯就是摩羯超级务实。可是那只是订婚戒指啊。所以你订婚戒指有收吗？有啊。啊，那后来因为有交往啊。哦。哎，所以你会被这种事情感动的？会啊，当然啊。那时候就是也才刚交往，对，然后我觉得那时候就觉得好像可以结婚了。开玩笑，想退休，想退休，刚加入就想退休了，就想退休生活。啊，对，所以其实这个。这个可以吗？因为反正我都会给你过。可以啊，已经分手啦。对啊，分手快乐啦。好，下一个会更好了。好。怎么样？先讲。
我今天穿得很保守哎、欸。你先侧面给大家看一下，看这个叫做保守，这像那个漏洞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叫做就是那个危险视角，危险视角，因为你简直就是。你这一出真屈原应该很喜欢啊。对呀、啊，因为我觉得很，我觉得这套是一半就是。为可爱，然后另外一半就是我知道，这套泳衣就是可以见家长，不见家长保守一点就转这边。对，这也还好哎。哎，欢迎欢迎小粉，欢迎小粉。你今天来我频道干嘛？我今天不是听说你出那个年历吗？对啊，大家只要支持我的年历，就爱奋你，好不好？對對對，就爱奋你。你可以买完回去之后呢，放在你的厕所里，然后你只要在奋的时候呢，你就看着我的年历，哇，就会出来喽。哇，什么？但我不想讲，我觉得今天林丹比较正。真的，我也觉得哎、欸。对，比较正。哦，我是林丹，我是林丹。这边，哦，谢谢。对，而且林丹的声音怎么突然变那么好听？我的声音一直都是这样子的。真的、哦？那你做错没？我会变正常吗？可以回，可以回来了吗？好了，你真的来了。没有节目了，不要再抢我东西了、欸、不是啊，我又没节目，所以我要来一下。制作人叫我们这样主持，对，他叫我们要这样子，然后手要放在这边。他这样给我规定哎、欸，制作人在想什么？制作人这很色情，果然是制作人，小孽，自作孽。小凡，本名杨小凡，曾经是舞蹈团体 Pretty M 成员之一。这个居然写在上面。与前中华职棒 Lami Girls 桃园专属拉队 Lami Girls 之一，曾担任队长一职，现为女团一职，反正不是解散了吗？乐天桃园 Lakuten Girl 的舞蹈副总监与桃园云豹哦，有在更新电报女舞蹈老师，哎、欸，这个有在更新耶，这有在更新耶，这个人对，出生1990年11月21号，31岁，谢谢，这个该把我低调，谢谢，31岁，31岁，31岁怎么了？2016年因为拍摄挺住主力，真的很低调哎，真的遭球团以违约起诉，被禁业条款禁赛至年底，太低调了，在哪里啊？太低调了，太低调。好，这个我哎、欸，他们怎么都知道、啊？不予置评，不予置评。哎、欸，其实你很多东西，我很多事情哎、欸，你很多事情，可是我觉得都是好的事情，因为很多什么女神体验实行自爆经验多，很会招店长提醒，这个也是好的，是不是？记得戴套子，什么话、啊？哪里呀、啊？你会乱？真的有？哪里在哪里？在下面你参考资料。那、哦、是一个新闻啦、哦，就是我之前被我第一个公司的老板他想包养。就是在我18岁刚加入这行的時候、欸，那我问一个问题，他想潜规你对不对？对。那我问一个问题，他开价多少钱？他以前应该没有很高，没有他很开，因为他很有钱，不然好像40万，反正就是什么万，就20还是40，一个月40万，那去呢？什么去呢？哎，40万你就不用那么累了哎、欸，而且对，我讲跟你讲，什么回事啊？我那时候小时候不懂事，我就拒绝了。我说不懂事，等一下，你应该就是要直接。我跟你们讲啊，我小时候不懂事，然后我就拒绝了，然后就过了大概几年之后，他就过世了。哇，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哎。对，他还没达成他的愿望。对，他可能就只是想要找个人陪而已。没有没有，完全不是。完全怀疑掉了，我们才不是哎。他完全怀疑掉了。哎，那我问你哦，你觉得这一行真的有潜规吗？你有曾经除了他以外还有遇过其他人吗？我就说很劲爆吧，没。小鹿来的时候，他说他有遇过。哦，略知一二，略知一二，略知一二。我周遭身边朋友有遇过。我这边还有一个问题，还有一个说什么？走光片遭姐妹流出。对，我刚有看到。对，我为什么走光片？没有没有，这个是谁流出的？你知道吗？是你吧？是我吗？我第一个想法就是你流。走光片遭姐妹流出，网红内内外露。我先发现，我说你的奶罩怎么会外露？然后我们两个笑疯，我们两个笑到爆。但是我有经过他的同意，我说可不可以上传？他说可以，我才决定上传。而且我就觉得别人应该看不穿是你。对呀、啊，他手还没举起来，那就已经蹦出来了。你手还没举起来就蹦出来了，我真的没有发现。把心狗累，我真的没有发现。不是因为我跟蛋都是有点你看，我觉得太好笑，笑到不行。
行。我觉得还好，而且我们不是故意的哦。对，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有一些人可能是故意哦。因为谁讲一个谁？林大强，讲出来。他说，没讲出来啦。OK， 那你有看到什么劲爆的吗，小聂？有啊，他还有演过蔡月成牵他牵过的手的 MV 女主角。我那个角色呢，就是我那个角色是一个变了心的女朋友，是我是变了心的渣女，渣女，我是演一个渣女，里面还有微床戏。然后我记得我还跟他睡在同张床上，然后在他旁边讲。你那时候有害羞吗？哎，我跟你讲，我没有害羞，是因为男主角太害羞了。哦，然后他反而比你害羞。对，然后这样会演不起来。所以我整个变超主动，就原本应该是我甩掉他的片，然后看起来像是我们两个很感情很好，因为我一直超主动的。他帅吗？还不错。请问现在棒篮双栖后面会下场跳吗？其实我有下场过一场篮球限定的，然后那时候因为疫情关系，然后说闭门打，对，所以就没有开放，所以可能没有很多人知道。我是会偶尔下场的哦，是可能限定。你说篮球吗？篮球我是有下场的，限定。哎，这样子很猛，很酷哈，因为很好玩。现在女孩几个啊？谁的？我们乐天有24个。不是我说那个云豹的话有12个加3位练习生。那你觉得谁比较难带？我跟你讲。真的假的？大家都跟你不熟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就不熟，就是很乖。我跟你讲是真的。我跟你讲是真的。这个也是，还有另外一个，是因为我们云豹妹妹都太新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因为他们就是会，因为他们毕恭毕敬，他们会毕恭毕敬，真的毕恭毕敬。乐天的就太熟了，大家都没有再把他当副总监看哎，大家都就是。就像家人，像朋友了。对，我们认识也蛮。认识没有，你就说乐天难管了，没关系啊。对。来哦，请问小凡的酒量有变好吗？因为听说你酒胆很好。我跟你讲，他真的超好玩的，他就是可以一直喝，一直喝，一直喝，然后超快就醉。什么叫一直喝一直喝？他生日哦，不到12点我们就收工了。我跟你讲。然后我想说，哇，也太快了吧。我跟你讲，我生日的时候完全是这个人。我原本是一杯就不行，真的，就是一般那种这样子，可能这样就很。然后我那生日我驚欸，我驚到他狂灌我大概有5杯哦、喔，因为我都说哎、欸、寿星喝寿星喝，然后玩游戏，然后谁输了啊那个输家跟寿星喝，对，他一直这样乱指导，而且我是不躲酒的，我有酒胆，他说这么要喝哦，好啦，那你现在酒量欸？我现在酒量大概2.5杯，有进步，我觉得他有进步，我真的觉得有进步，嗯，请问要怎样才可以加入乐天女孩？乐天女孩啊，就是要很乐天，然后第二个当然就是一定要会跳舞咯，因为我们大家里面要记得舞非常非常非常多。第三个呢就是缘分，是不是要奶大？因为听说好像要奶大才可以进来，因为有人这样问，是不是奶大的才可以进来？那这样年代以前应该没办法进去啊。哦，以前超瘦的，他以前真的超瘦。我以前体脂才18。那现在？你现在28？没有那么多，都在这里。有一次小份子好像穿不知道穿什么短裤还是短裙吧，然后就屁股很翘。哦，就是腿很美。我屁股是很他是那种屁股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女生就我们几个女孩嘛，还要取艺幕也什么的，然后他就在那边弄他的屁股啊，哇塞，你的屁股真的很翘，很美啊，他就这样讲，然后什么的，然后徐就说没有，就是你胖。他直接说我没有，他很有自信在那边弄，你知道吗？他说没有，你就是变胖，超好笑，我笑到不行哎。小份的理想情人有哪些呢？我跟你讲，真的很容易问我这个问题，可是我真的是超级看感觉的，我是感觉派的。我觉得我之前交过男朋友的感觉完全都不一样。我是一个超级看感觉，我觉得你对我好，感觉到了我就觉得可以。阳光一点，然后好笑的，好笑的，你说长得好笑吗？培根，你笑了哎、欸，培根是曲艺的，曲艺的啊。他的男友培根来球场，最开心的不小心。看起来优柔寡断那种，就觉得很难聊。有一个我看不太懂，那你自己定义吧。好，他就问说。重咸偶尔清淡，有时重咸，有时清淡。我，那你可以讲一下什么时候可以重咸？平常吃太淡的时候就要重一点，要吃点辣。哦，人生就是要有高低起伏，有高潮有低潮。哦，高低潮、哦，是的，在低潮里面找高潮，没错没错。比例可以讲一下，在低潮里面找高潮。
潮这句话啊？什么意思？低潮里面有高潮哦。哦，你说低潮里面有高潮？好会讲。我相信很多男生的低潮里面都有高潮。对对对。比例了吗？3:7。哪个三？重嫌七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我觉得他天蝎座。Oh my god！ 又一个天蝎座。我跟你讲，分析达人是小聂，他是星座分析达人。我们来讲一下，天蝎座，然后还有什么上升？不是，我要知道他星盘，我能知道啊？谁知道他星盘是什么？你的星盘？我上升射手。你的那个出生年月日跟那个11月。你知道你的麻烦了，我就你的时辰。我时辰，我知道。他很会讲。我知道，我偷偷帮我逼掉。对，这可以。不然大家会拿去对八字。对，对八字的话，我对对对。小聂说你是渣女潜质。好可怜哦！以星盘来讲，我是很容易被误会的渣女，我不是渣女，人家会误会我。没事，结局还是渣女。对，结局还是渣女，因为你习惯不解释，所以大家都觉得哦，你就是这样子的人。对，我只是不解释，他只是不解释而已。那你可以解释一下哦，解释有这么困难吗？因为我就觉得你相信我就信啊，不信就拜拜啊。那如果有一个人乱讲，然后传给就是100个人，对啊，我就传给100个人。而且会有一种情况，就是可能人家。就是听别人讲，他也不确定，对，然后你又不解释，人家就觉得你默认了。对，我就常常遇到这种问题，因为我就会觉得，哈，你们居然会相信这种？会啊，啊，我那么容易相信人？哎，对，你啊，我对，对，你就是啊，因为我之前那个对啊，对，刚刚有心结，对啊，他之前跟我有心结，怎么没有人问这一题呢？我跟你讲，有，只是我不敢问。说他今天的开场一定要用台语讲，所以大家忍耐一下。来，上座。金马里挖杯油庆，油庆是腰子的。油庆，我们乐天怎么讲？你乐天我不会讲，可以讲日文。乐天，乐天，怎么讲？我来请云溪。云溪不是台语吧？啊，怎么念？云溪，云溪。婚来请，婚喜金唱，欢迎，金唱一下，金唱。大家好，我是婚喜，请多多指教。啊，我是啥？玲玲，你是阿伦的。我第一次来上温泉蛋，然后就要搞这一出。对啊，就要把你搞死。我真的是为了你穿这么少，通常穿这么少只有大节目。我这个也是啊。昨天在跟他确定最后 round down 的时候，他给我把今天的所有 schedule 排到5月4号。你是不是很不想我来？没有，我想你来，只是我记错时间了。没事，然后就练功嘞。我可以来啊，我准备讲饮食。我们今天有准备很多辛辣问题，你准备好了？有多辛辣？就是那种辣。但是我跟你讲，在问问题之前，我想要先那个抱怨一件事。好，为什么其他来宾浴缸都那么大？白痴哦，你住的地方是 W Hotel， 一晚要10万多块，你这边嫌什么嫌？小份还说什么？为什么他的是那个，然后你的是这个？啊，不是，他没有看到浴缸啊，他如果看到浴缸，他就觉得哦还好，没有浴缸是那个，就是要小才可以，就是让人家就是很亲密这样子，这样才可以知道可能就很暖啊，对啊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你的那个维基百科。好，郑云喜，喜云喜，今天很亏，对不起。旧名郑怡婷，1990年9月27号。哎，这是错的，我是1988年。你这么老，我已经把我自己改老改正，不是改老改正常，不要再改回来了。所以你现在几岁啊？32。你33了？嗯。那你看不出来哎，安内哦，你哪敢恭维啊？刚刚是23而已呢。23哦哟，你都是嘴下顶下地人听啊！哎呦，过去曾经使用过的艺名嗨奖，台湾女艺人，前女子偶像团体天气女孩，导龙女成员，所以等一下会有很多劲爆的问题可以问。现在为 Rakuten 副队长，也时常参与电视节目、网络节目等等。对，你有一个频道叫什么朋友？对，已经荒废了快2年了。那频道是跟小凡一起用的。然后那时候就想说，哎，我们两个人有伴，对，然后不会发懒。对，然后结果我们现在两个都发懒。其实创频道要花很多钱。对，其实我们那时候最累是我们两个人互相自己剪，然后两个人都不会，因为剪片超累的。对，超累，然后上字幕，一堆网友那边靠北说什么？为什么不上字幕？我听不清楚你们讲话，不是你们有毛病？去看耳鼻喉科好吗？我一开始看到云溪的时候，她那时候是叫海奖，那时候是天气女孩，然后她那个是大染金色头发，对，以前都是偏浅发，超浅发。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，哇，她看起来好凶哦。哦，你有跟我说过这件事，因为他看起来就台台的。我今天可以把它处理掉吗？可以，就处理在这里。无聊。
相处之后，觉得发现他是一个就是蛮有亲和力，然后跟乡土味很重。你们可以慎选主持人吗？没有，我是真的觉得你很亲切感，跟我以前以往看到你那金发小台妹不一样。谢谢。然后你又天秤座，天秤座就是嗨咖。他有参加过很多的 MV 拍摄，为我加油。天气女孩共同靠背哦，那就是我自己的 MV， 是不是参加过很多 MV 拍摄？讲完嘛，然后911的 logo， 哦，就我们对对对，那时候进乐天了，然后来个蹦蹦乐天女孩版，这好像大部分都是天气女孩时期。对啊，那你天气女孩时期比较红，在日本比较红哎。为什么要从嗨奖改名为云溪呢？因为嗨奖不就是蛮像你本人吗？是个嗨咖。哦，对，以前这个名字是因为用在那时候年纪还小，然后大家就觉得我一脸小孩子脸，所以那时候大家就想说啊，要保留稚气，对，然后就叫我嗨奖。那云溪这个名字是去算的吗？对，去算。其实我那时候就想说啊，天气女孩都解散了，就倒不如，因为我们台湾也不红，所以我想说，那我们就台湾重新开始，就想说改了本名跟艺名同时使用。哦，所以就是本名就叫云溪了。对，所以进了乐天之后就重新从零开始。虽然很多人都说，哎、欸，你明明就叫什么嗨奖，我都记得，你为什么要改一个云溪？好难记哦。因为嗨奖比较有记忆点。没有，不好意思，他们都叫错，他们都叫什么嗨酒，什么啤酒，没有一个叫对。还是就叫你叫嗨酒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就像我其实艺名叫琳达，然后但是因为大家都不会念，然后莫名就变琳达。对，但蛋很适合你，你又喜欢蛋。对，那你也喜欢没有？猪。好，那我继续问你哦。这个问题之前，我会先问一个，你们之前天气女孩很红吗？在日本。对啊，那可是为什么后来就解散？因为我们老板前老板把我们卖给后老板了，所以我们就被卖掉了。是哦，那你们有拿到钱吗？当然没有啊，关我们什么事啊？后来就是被卖掉之后，对，老板拿了钱就跑路，没有了，很可惜。很可惜啊，因为那时候我们日本的唱片公司还想跟我们续约，台湾老板就觉得不行，你们以后要去干大事，干大事，不要乱去内地，因为那时候内地跟日本很紧张，就后来都没有，对，后来就没有了。那你天气女孩最讨厌谁？我想想，讨厌谁啊？我曾经有吵过架的，最近结婚了，哇！我以为你不会讲，就你真的讲出来啊？这个还好，好像也还好，因为都过那么久了，啊、没有，而且现在没有不好，现在已经没事，只是他婚礼没找我去而已。哇塞！还是他可能忘记你是谁、啊？有可能，你可能改名字，他可能是发的还讲，然后谁？然后结果找不到人，对，忘记还讲啊。可能真的有发给我，对，有可能寄到旧家，我发现他可能也不知道。对啊，说不定人家有啊。对不起，你怎么不问他嘞？如果我就会问你，我的问题有问题，对你的问题，说不定在他的世界，他觉得他发给你是你，然后我还没去。Oh my god！ 有人问说，那为什么当初你要进味全，后来又进乐天？你这个叛徒？没有这个叛徒吧？这是你家，这是你家。我跟你说，很简单一个原因，不关枪来了，因为太烂了。哇塞！资历来讲，你应该算是林丹前辈，但是以在乐天来讲，算他的晚辈。对，那你那时候进乐天的时候，有没有人欺负你？我是小强，我真的到哪里我都可以生存，活得很好。就是我那时候进来的时候，我心态就调整，说我是一个。在啦啦队圈，我是一个新人，可能其他人不想去做，比如说倒垃圾，可能拿便当，拿什么什么，我都先去。就他是一个很热心的人，对，我就不会等到人家讲说，哎、欸，那个云溪可以帮我怎么样？我只要听到说，哎、欸，要帮忙，我就先冲去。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学妹一开始都这样，我跟你讲，没有没有，后我到现在也是这样，所以大家都觉得我没在做事，但是其实我做默默做很多事。有些人会用一些，比如说哦，我是学姐，你是学妹那种口气，对，但是我就听听就觉得，好啊，你哪天就不要去录节目啊，可是我你要跪下来叫我学姐，我应该没有吧？你什么？我弟问我说，哎、欸，你认识林丹吗？我说啊，就同一个队的啊。然后他说啊，林丹有没有大头症啊？我说，我要先整我弟还是怎样？后来想说，算了啦，好人帮到底哦。我说没有啦，林丹是一个很好的人。跟你讲，任何人对我好的事情我都记得。我跟你讲，曾经去植物春秋的时候，他你知道他多让我感动吗？因为我没有在经营我的社群，然后呢，他帮我发了一篇行动说，因为那时候我粉专好像才20000多人，他说拜托各位让他的粉专赶快破40000人吧，然后赶快去安赞网说，哇，这个百万网红 ，Oh my god！ 默默放在心里，我当下真的哭了，因为我真的觉得很感动，说你哭。你忘记了、喔，我们在按脚踏车，我就哭了。我有记得，太感动了。我有记得你说，哎、欸，很感动哎，谢谢你。但我不知道你有哭。我甚至连进来哦、喔，刚开始乐天进来的时候，谁对我很好，我都还到现在都还记得。云溪是一个就是懂得感恩的人，我非常懂。那谁对你坏过？啊，这要讲吗？靠！反正就是舞蹈动作，可能大家心里都会有一套标准就是了啦。就然后比如说想要举右手或举左手，然后可能那个人就会觉得没有，我就学就是举右手。看影片看一看说。
概是左手。我可不可以满足一下我自己个人的想问的问题？好好好，快问快答，有没有男朋友？没有。如果今天交男朋友的情况底下，你会告知所有的粉丝吗？如果我结婚，我会告诉大家。择偶条件？我喜欢身高高的。有没有具体的？李敏镐。宋仲基，啊都韩星哎，对啊，那孙生应该可以吧？不最喜欢宋仲基，宋仲基接送啊。请问一下，你吃重咸还是清淡？我喜欢霸道总裁。你喜欢别人这样子的？啊！怎么了？你是吗？有心动的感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我觉得恐惧感会心动。所以你喜欢就是男生直接把你扑倒？不是我喜欢的对象，我希望他很多事都主动卖萌。所以他是属于那种抖 M 型的、欸。对。默默懂哎、欸，他承认哎、欸，你知道为什么我刚刚会问这个问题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刚刚在整理资料的时候，玉婷是跟我讲说，他是老司机，对对对对，没有，因为我就是比较直来直往，我不会装那种他说什么我就懂，哎呦干嘛讲什么意思啊，好害羞。有一次他在我家，我那边手机那边直播，他在对面那边给我会会会，然后那边给我掀起来，我说小姐你要不要穿个内衣？我在直播，然后在对面给我掀这样，他跟小白在，你就转过来啊，你是我超想的，两个还同时就是我这样掀盖，然后两个这样。胸型蛮漂亮的，就是有很先生。那我这边有最后一个问题，是要交给你了。听说某任前男友有恋足癖，对，真的是很喜欢我的脚，然后每次看到我脚趾，他会亲我的脚。对，他这样拿，他这样，脚丑。他有咬过吗？他咬过吗？我不让他咬，因为我觉得很脏，因为脚上细菌太多了。他是想要咬脚，不是小腿或大腿。我跟你讲，有男生真的会。等一下，那他最喜欢的体位不会是六九？好像没有特殊癖好哎、欸，那你最喜欢的体位是躺着最舒服？真的假的？你喜欢？不要不要，很累哎、欸，我肋骨断掉，哎，我肋骨断掉，不要逼我这么。对，你讲一下。讨厌啊！为什么你肋骨会断掉？是不是坐太激烈？不是，舞台上掉下来啦，一层楼高，背后倒地，肋骨断掉三根。哎，我现在应该还有一些伤吧？这一条，一条，可是没有很明显，因为已经很久，已经四年了。可是为什么背后？哦，是因为摔下来的。而且我现在身体歪歪的。看我现在这边身体歪这边，就是因为他肋骨断掉嘛，然后他说他跳舞的时候会喘，可是他其实在球场的时候已经很活泼了，所以我就很好奇你以前到底有多活泼。以前应该说我可以，比如说之前像之前拍 MV 可以24小时一直都在动，然后也不太会觉得累，嗯，然后回到家之后可能过了20-30个小时之后才觉得哎呦。有累的感觉，可以睡觉。我们听完球赛已经很累，然后还要直播完又很累，就想要洗澡，然后躺在床上，然后开始滑手机，然后看一下今天发生什么事情。他没有，他就是疯狂打电动，打到早上4-5点才睡觉。所以打电动是一种舒压的一种方式。对，他可以当实况主，因为好想他超爱玩各种游戏的。对，我真的超爱玩。那我再问，有人问你问题，好，也是我想问的，就是你平常这么开心乐观的人。有没有难过的时候？有时候就是直播讲，我就会哭了。真的假的？而且我很少有难过的时候，我真的很少有难过的时候。像比如说聽，你跟我很像哎、欸。听音乐我也不听抒情歌，因为我觉得听抒情歌就是我心情不好的时候。那你都听什么？都听快歌啊之类的舞曲或是轻快的歌。嗯，我很容易受影响，就是音乐一放悲歌，我可能听没多久我就會哭了。多愁善感的人。我很少看到你悲观的时候哎，真的很少。好，那认真讲，就是刚刚前面讲说，就是你的单曲都是团体的，你是不是有认真想要出自己的单曲？我真的蛮想，哎、欸，如果我到时候真的有筹到钱，然后出了一张专辑，你要再让我来宣传哦。那我们这次就要去别的地方跑，日本。希望有赞助商呢，可以赞助我们去日本。哎、欸，你这首单曲是想要是怎么样子？还在想，但是我想要以轻快为主，应该是目前不会抒情的啦。那你会不会出年底？没有，他们是说出写真集，很多人要叫我出写真，但是我真的是要凭良摸着我的良心说，我出应该是不会卖得很好。我知道，买你的送我的，但是你会，你们可以出联合写真啊。我不想出写真，我只想出年历，因为年历用得到，写真就放在那边而已啊。但是没有，说不定有人想要收藏呢。宝贝，写真放着也用得到，应该不会湿掉吧？我说眼眶会黏住。